早上好啊，天气这么好，我可舍不得待在家里，适合约上我那群疯批闺蜜一起出来玩雪嬉戏，在这个闷热的夏天里喘口气。玩累了，是时候准备冰镇。再见了，妈妈。桌椅摆好，瓜果零食挨个放，特别是露营必不可少的浪里个浪，准备浪起来。四层波浪酥脆加倍，满足加倍。还有用包装 DIY 的闺蜜装，超好看，快试试！这是浓郁甜咸的玉米浓汤味，还有咸香不腻的大米鲜虾味，甜咸乳香的厚乳芝士味。无论是平打、咸打还是中间打，都能被满足。如果觉得有些单调，那就整点不一样的。背锅里加浪里个浪，零食吃到爽，好友在身旁。这个夏天快要接近尾声了，但和闺蜜的快乐不会结束。最后最后，垃圾也要带走，做个高素质的新时代青年。哎，等等我，还有这件事。